这里就有跟王维的诗那种极境，有没有？那种极境哈，空山，空山松子落，哎，你看这句，山空生松子落哈，嗯，为什么山空？他都不写其他，对那个那座山里面深山里面的一些景物不做另外的描写，只针对松树的枝掉下来了。连松树这样耐寒的树，它的那个松子都干嘛？都开始在凋了，是不是寒力很重？哎，是不是？那就会是不是万籁俱寂啊？绝对不是尘埃这样飞扬，是不是整个？你有没有感觉人好像都这样子？那个都是向下怎么样？很宁静的，绝对不会说哇那个心是向上。那这是不是很合乎？禅的味道，禅让你进去，你到寺院里面是不是？所以佛教的梵拜，佛教的音乐叫梵拜，跟那个一般的世俗的音乐，世俗的音乐越唱越怎么样？啊，心里越浮躁，有没有？佛教的梵拜唱是让你怎样？他就是心就他就沉静，所以你会觉得这个有一这首诗感觉那很沉静的感觉啊，哎，这就是禅的味道，禅就是定嘛，对不对？啊，他就让你哎。这是他的什么名篇啊、哦？好，我看看还有什么。你们今天这样讲一个《维运录》就差不多了。OK， 好，我们再干脆把《维运》看，各位同学再看那个。看那一首叫做《夜》这个《西山深思》，看到吗？潮汐旧地址，有没有看到这一首？第四页的潮汐旧地址，何远住此山，似有征战士，新疆流水闲。有没有看到？你是本来是潮汐宗的啊，本来你就是慧能禅师的弟子，你是什么因缘住在西山呢、啊、因为世间似有征战士，新疆流水闲。因为人世间有纷纷扰扰的事情啊，纷纷扰扰的事情，征战事，所以你就心如流水，心像那个流水，流水有没有行啊？流水是不是很飘动啊？啊，像流水那样行，少林驱虎出啊，愿作一林间啊，哎，这写他在那个山里面的一个居住情形啊，你就静坐在一个啊。你讲那个林里面是不是有些老虎？所以其实住在身上，有些这些禅师们，他们会跟那个猛兽啊，以猛兽为伍。那个华严宗的有一个大居士叫做李通玄了哈，李通玄居士，他在注解那个华严经的时候，有两个青衣童子都帮他掌灯，知道那个李通玄吗？他是。唐代的宗室啊，他是唐代的宗室，就是唐代的皇家的那个子弟啊，他们姓李的。那他在注解华严经的时候呢，就每天呢就有两个童子，有人替他送饭，有人替他送饭呢、啊，那有人帮他的，有那个童子青衣童子帮他掌灯，因为。不像我们现在都有电力发电，对不对哈？那等到他的华严经注解完了，说两个青衣童子就嘛就不见了。那其实是什么？小青，小青知道吗？可能化成那个哈都有哈，经典里面太多这个，那个山里面有没有这些东西？有，我们佛光山在台北最北端，叫做北海道场。就台湾有一个第二核能发电厂，那里面有没有住那种动物？有没有？有啊、哦。那我们那些法师都不怕，那就会有时候就会出来，他们出来散步永良天啊、哦。他们出来散步就会发现，哎、欸，他就那个小青就出来了。我们的法师说：“哎呦，小青好几天不见，你又变漂亮，又长大了呢。”就跟他谈话，他也不会对你这样。其实那种动物你，
他们最能感受到人的，人的那个敌意啊，哎，人有没有敌意？哎，其实我们那些啊，都不太怕他。那我们还有一个法师更厉害，在宜兰的深山里面，叫哎，他经常都替那些动物干扰，替他们皈依啊，帮他们皈依哎。然后有的时候会有出来很大一条，他就说进去进去，不要吓到客人，就这样。然后他有时候会挂在哪里？挂在哪里？挂在梁上哈，哎、哦，然后就换衣服脱皮，有没有哈、哦？他很听话呢。我们那个法师真的很厉害哈、哦，他就一个人，他就不怕那些啊、哦，哎。啊，我是老五，我比较不怕，我就怕那种东西啊、哦。那看起来很邪门哈、哦，哎，这个李通玄居士了不起，他就是两个青衣童子替他，我这不是瞎说的哈。哦经典里面就写，里面所以这个我们相信啊，会有那些怎么，会有那些动物，它感召那些动物也会怎么样，会来护持你。传说释迦牟尼佛开悟之后，佛陀开悟之后不是就在那个菩提盖亚那个地方嘛，七个地方嘛，他有一天就在一个森林里面打坐，有没有？结果下雨嘛，啊，有一条蛇王啊，就这样咚，那个蛇王就。大概是眼镜蛇什么蛇，他就把自己弄得很扁，刚好是一把伞，有没有？就这样子，就挡住他。所以现在你去印度那个地方，你就会发现有那个佛像造型，啊、哦，有一个佛陀像，然后有一个蛇王，就这样，哦，哎，虽然很赶的，我还是不敢买那个造型哈。所以我们有时候这个是不是着相哈？哦还是超越不了哦，超越不了。所以这个他说，你看他干嘛呀？扫林驱虎出啊，那、哦、扫那个竹林啊，老虎就怎么跑出来？然后他怎么样？他一点都不畏惧，就坐在一林间，翻手宁为重啊，永寂照云端啊、哦。他意思说世间功名呐啊、哦，世间功名其实对他来讲怎么样啊？是不是如浮云呐、啊？哈、哦，哎，他都已经啊、哦、超越这个。好，看一下这个。道士觉得那个的，他问他哦，你这个为什么住在深山里？你会发现，好，最后一首《夏日》，看看这个最后一页，这里有两首，我们读一读，我们多读一点哈、哦，大概这样读你就知道。各位同学，这样你是不是韦应物的诗？你是不是有一点感觉啦？它是怎么一种风格？好看那个最后那一页叫做上方生，看到吗？啊、哦，建业出东山，上方高处残，空林无树火，独夜极寒泉。不下兰溪寺，今年30年。啊、哦，这我觉得有点可能要去查，怎么会今年30年？啊、哦，可能是那个。OK，你看建业出东，月从哪里呀、啊？看到月亮从东山出来。上方高处闪啊、哦！你在这个地方啊、哦，这里有高处闪，他是在就说住在这边修禅的这个高僧啊、哦，高处闪啊、哦，他的禅风啊啊、哦，而且东山之上有什么？有高僧，对，有高僧在这里，他怎么样啊？空林无树火，这个人空林哈。哦他一定是在那个树木很空旷的地方嘛，空灵。他住在这边，没有隔树之火，所以他是不是？可能是不是过午不食啊？过午不食哈，没有隔一天的火。换句话说，今天的火是不是就？就把它哈、哦、就哎，所以等这写他的生活的清淡淡泊，独夜极寒泉。看这个禅师的生活是不是有一点很清冷的这样哈、哦？晚上独自一个人干什么？去拿泉水啊！这个泉一定是寒泉。为什么寒泉？深山里面的，
这是瀑布里面流出来的，所以当然就很冰寒嘛，龙潭龙潭瀑布的，啊、哦、啊，绝对是环保的啊、哦，这绝对没有染污哎，所以它是不是很深？那个因为山一定有积雪，积雪春天的时候是不是有泉水啊？然后出家人是不是都集这个水回去煮煮茶啦、煮饭啦、哦？所以绝对不是自来水，你放心，这也绝对没有污染的。我们有一次去韩国的通都寺啊，通都寺，冬天啊，那个冷的要死，他们有那个水嘛，他们就拿那个冰水去干什么？洗脸啊！你本来是想睡觉，一冰怎么样？全部都醒来了哈、哦！所以深自古名山都在，就寺庙都在那个里面。然后这个人，这个出家人上方生，上方生哈、哦，这个上方生可能就是一个出家人，上方高处禅，就是说上方禅师。也有可能是指他的风格啊、哦，我们还没考证。他怎么样？他住在哪里？兰溪寺，一住多少年？30年都不下山，像不像那个庐山慧远大师30年不下什么虎溪？所以他等于是不是隐居？入山唯恐不生啊、哦，所以。还有一句叫什么？不破参是吧？寺院里面说这禅门里面有一句叫不破参，就不闭关，不开悟干嘛？不开悟，不住山啊、哦！我住在那个深山里面是为了求什么？求开悟的哈，所以他们是不是都能够耐得住寂寞，耐得住寒冷，耐得住清贫，是不是过着一种清贫的生活？空灵无宿活啊，就是没有今天的火，晚上是不是就熄掉？有没有吃宵夜啊？不可能哦，没宵夜吃的啊，哎，然后喝的是那个寒冷的，是不是？所以生活是不是非常非常的淡薄？几乎是什么样的生活？禅门的禅僧的生活是什么生活？什么生活？清贫，啊、哦，清贫生活。哎，各位同学，你们会很难想象我们出家人的那个哈、哦，我们呐、啊，我们是一个不合乎劳工基准法的，开玩笑讲，工时好长哦，工资没有啊。哦，那赚什么？赚喜悦啊，赚法喜啊，赚功德啊，赚慧命啊，是不是赚了很多？赚的更多啊！但是物质生活非常的清贫啊，很清贫。你看我这么老了，我穿的衣服跟他们一样哦、啊，而且越破的衣服是不是越好穿？越久的衣服越柔软哈，嘿，越好，嗯，越好穿，嘿，而且这个旧衣服比较不用担心要不要烫啊什么的哈，哎，什么烫啊，洗一洗，捞起来啊，多好，是不是？旧鞋子、旧衣服就像老朋友一样的，嗯，舍不得丢啊，真的舍不得丢，嗯 ，OK， 这个叫不开悟、不住山、不破参。不闭关，那他在那个山中住了多少年？30年。各位同学，你们来大学要读几年了、啊？30年不出关啊、哦？可以不可以？意思说不一定是在这个地方，意思说我对我的人生的理想的追求，是不是要有这种破釜沉舟啊？没有个10年、20年、30年的熬，怎么那个？哎，你看你们说你现在20岁，好吧？你说你23岁，投资个20、30年，刚好出来。好吧，20年就好了哈，40，刚好是一个的，嗯，后生可畏，40-50而名不称，未足以谓矣。夫子讲的。
孔子说后辈晚生是要很可怕的哟，你是不是要让他一下呀？但是这个后辈晚生如果到40岁50岁没有什么长进，没有什么成就，也没有什么了不起，没有什么好害怕的，所以你们还很可怕，我们要怕你10-20年，怕10几年啊，40岁50岁再来等量等量看看，哎，怎么哦？所以其实人生真正的一个成熟，他是不是要15而志于学，然后到哪里，真的要到40-50岁才看出端倪。你看这个30年不出山的，都住在那个山，是在那里傻乎乎吗？不是，他是不是对一种理想的追求？是不是对自己理想的追求？你要这样看这个诗，他为什么30年，他那么傻在那边干什么？空林无树火，独夜极寒泉。当然收不到 email， 也没有电视可以看的地方啊。为什么要这样过着清贫的生活？他是不是对自己理想的坚持啊？嗯，对。好，我们看最后一首，以为是这一首吗？一味辛苦伤，如何日方永？无人不骤情，独坐山中静。雾淡江浅绿啊，学空树一尽。积暑亦为亲，愁来复难枕。他表达他的心境。我的心，说我的心什么？辛苦伤啊，心为这个为苦所那个所伤所羁绊。为什么日子都过得那么长呢？日方永，永是什么呀？长的意思。日子怎么这么长呢？这么样的难过呢？天底下的人不昼寝，天底下的人不是说白天睡觉，意思说天底下的人怎么样啊？是不是说荒诞岁月，对吧？哈、哦，不是很珍惜。我怎么样？只有干什么？独坐山中静啊、哦。那雾淡就是怎么样？那个悟到一个人要很恬淡的哈，会把这个思虑干嘛？遣，把一些不必要的思虑干嘛排遣掉？所以学到佛教的空理，即才可以速可啊，移境，就是超越外境的考验和诱惑啊。世间呢，积俗亦为亲，你世间，你如果在世间太过跟这个随什么，就是说追逐世俗的话，你是不是容易被影响？是不是愁来复难？所以这里这首他是表现出他的一个心机啊，哈，他的一个心象啊。好，你这样看下来就会发现，刘禹锡是不是非常非常向往那个禅学的啊？他几乎是那个的，对那个禅学他有一种。它是一种喜爱的啊，而且他在是不是在做一个四根引的一个折中的一个哈一个选择啊？那这里面我们也可以看出，其实这算是一个很成熟的啊，成熟的诗人啊。哎，那刚才有一个学生问我，说，比方说，问我什么来着？啊，韦树洲对不对？他叫韦树洲，既然叫韦树洲。我要查他的资料，就可以到苏州地方志，可不可以查到？可以啊，地方志。还有呢，他最后在永定寺住，对不对？所以你也可以在永定的寺志啊，你可以在寺志里面找到他。所以你可以从地方志，还有啊。你就在苏州的官员地方志里面呢，一定可能会能不能查到那个韦应物。那你们会也许说，这个韦应物好像在中国的文学史上唐诗的那个好像不是很有名，人家还没有很有名就留下500多首啊，至少他是不是也是唐代的，算是这个盛唐的诗人之一啊，就很了不起。你就像我们研究佛学的人，在《高僧传》里面能够留两行就很伟大了。你想象看，整个唐代有多少大诗人？300多年会有多少的诗人？为就是他们几个留下，所以已经是很啊、哦，他已经算是代表这样，作为自然诗派的啊、哦，田园山水诗的这个啥代表诗人呢？就是卓然有成的，所以。他对这个佛学是一个怎么样？是一个肯定的啊，是一个喜好的。好，
下个礼拜我稍微讲一下这个孟浩然，我要赶快进一些，也许我们要开始介绍谁，有一个比较那个白居易，好不好哈？好，我要我离开美国之前哦，最好赶快多讲一点给你们听，好吧？哦，就这样子，下礼拜见了，啊，是下礼拜是吧？下礼拜哈。哦